利亚妇人的事，他刚刚只给了一个简单的情节，然后我们就让大家就来读一下这一段经节。我们现在还是刚刚3位弟兄过来，带大家来读一下这个故事里面到底这个圣经里所讲的、所记的这件事里面到底是发生了些什么，在那个历史环境下面到底是发生了些什么事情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大家应该都有这张经文啊，然后我们看一下从第1节到第14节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14节可能大概就讲了刚才我们这个视频当中讲到的这样一个故事，我们一起来分享一下，看看它到底是讲了什么事。然后，就我们男生和弟兄们都读那个奇数节。女生姊妹呢就读那个书籍，这样交叉着来，大家会有一个思考的时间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开始4章1节。那时主到法利赛人听见他收门徒，并施浸比约翰还多。其实不是耶稣亲自施浸，乃是他的门徒施浸。他就离开犹太，又往加利利去。经过撒玛利亚，于是到了撒玛利亚的一座城，名叫叙加，靠近雅各给他儿子约瑟的怀地。在那里有雅各井，耶稣因行路疲累，就这样坐在井旁。那时约是午后6时。有一个撒玛利亚妇人来打水，耶稣对她说：“请给我水喝。”原来他的门徒进城买食物去了。撒玛利亚妇人对他说：“你既是犹太人，怎么向我一个撒玛利亚妇人要水喝？”原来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没有来往。耶稣回答说：“你若知道神的恩赐和对你说请给我水喝的是谁，你必早求他，他也必早给你活水。”妇人说：“先生，你没有打水的器具，井又深，从哪里得活水？”我们的祖宗雅各将这井给了我们，他自己和他的子孙并牲畜也都喝这井里的水。难道你比他还大吗？耶稣回答说：“凡喝这水的，还要再渴。人若喝我所赐的水，就永远不渴。我所赐的水要在它里面成为泉源，直涌入永远的生命。”有人说：“先生。”先就读到14节好。接下来是由李阳一块来给我们解读一下这段经节的讲的内容。感谢刚才3位弟兄带我们读了一下这段经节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简要的看一下这个地图，这是耶稣时代的巴勒斯坦。然后大致是这样的，我们要看主要的在地图上有3大地方，最下面的地方叫犹太，中间有撒玛利亚，然后最北方叫加利利。然后我们主耶稣呢，在这个事件当中，他是从犹太出发去往加利利，然后他经过的地方叫撒玛利亚。我们可以看到他的路线应该是从下往上，很明显，如果从犹太出发去加利利的话，我相信你也会选择从撒玛利亚走，对不对？因为那是最近的一条路。但其实在那个时候的犹太人，如果要从犹太去加利利的话，他们是不会选择这条最捷径的路线的，他们会选择要不从这边地中海走，要不从那边约旦河跨过去，从约旦平原。总之，他们的目的是绕过撒玛利亚，然后再去往加利利。所以大家要问为什么呢？为什么犹太人放着一条近路不走，他们要绕远路？他们的目的就是不去撒玛利亚。其中原因就在于，撒玛利亚这个地方曾经在主前700年的时候被亚述人侵略过，然后当时撒玛利亚的人就和外邦人进行通婚，然后接受他们的信仰，所以被犹太人认为是不纯正的血统，然后就被受到了排斥，然后持续了700多年，然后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是不往来的，他们甚至见面都不说话，所以犹太人是在心里是看不起撒玛利亚人的。但是我们的主耶稣在我们经节当中提到了第4节，
我们看他说必须经过撒玛利亚，这里有个必须，不知道刚才大家在读圣经的时候有没有留意过这两个字，是必须经过。但是我们看犹太人在去加利利的时候，他们仿佛是必须不经过撒玛利亚，可是我们主耶稣他是必须经过撒玛利亚，所以这里这个必须很有它的妙处。我们看这个主耶稣为什么必须经过撒玛利亚呢？这个故事我们要再把它简单的回顾一下。主耶稣从犹太出发，经过长时间的步行来到了这个撒玛利亚，他感觉很干渴、很疲劳，所以他选择在一个虚假的一个井边休息。然后当中正是午后6时，然后我们这里注意一下，午后6时其实当时应该是正午时分，就是正午太阳在正中央的时候，就是中午的时候。然后这个时候，主耶稣因为很疲惫，然后他就坐在井边休息。然后这里我们可以思考一下，如果一个人他没有打水的器具，然后他很热，然后很渴，他为什么要在一个中午的时候坐在一个井边？他为什么不去选择一个有阴凉的地方去休息呢？所以我们这里主耶稣在井边坐着，不仅仅是休息，他其实是在等。那么在等谁呢？不久这个时候正午的时候，有一个撒玛利亚妇人来井边打水了，是主耶稣等的就是这个撒玛利亚妇人。然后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我们再看，她是在正午的时候一个人来这个井边打水。可是，在当时，一般撒玛利亚人妇人，他们打水都是妇人，打水不会选择在正午打水，他们会选择更凉的时候，比如说清晨，比如说傍晚。不会再选择一个非常热的正午的时候去打水，而且他们是成群结队的。然后，而且，那我们看我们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她是一个人，而且是在正午的时候，所以她想避开人群，她不想和其他的人有一些接触，说明她一定有什么难言之隐。其实，在后面的经节当中，我们知道这个撒玛利亚妇人她有5个丈夫，她有过5个丈夫，然后现在跟她在一起的这个男性还不是她的丈夫。所以在当时，撒玛利亚人他是一个不道的人。如果你可以想象这样一个人，他愿意和就是当时的人群在一起以后，和他们谈笑风生吗？我想他不愿意，因为他觉得自己是不道德的。而就是在这样一个地方，在这样一个时期，我们主耶稣选择在这里和他相遇，并问他要水喝。问他要水喝。这时候撒玛利亚人就感觉很诧异，你一个犹太人。为什么会和我一个撒玛利亚人说话？而且你是一个犹太男人，为什么会和女人说话？所以我们这里的主耶稣他不是一般人，他打破了种族的隔阂，他打破了性别的隔阂，他要把他想给的东西，他要把他的爱给这位撒玛利亚妇人，他要把他的活水给撒玛利亚妇人。这时候我们主耶稣从一个讨水喝的人，又变成了一个给水喝的人。他跟撒玛利亚妇人说：“我要把我的这个水我们看一下这个经节吧，13节和14节，耶稣回答说：“凡喝这水的，还要再渴；人若喝我所赐的水，就永远不渴。我所赐的水，要在它里面成为泉源，只涌入永远的生命。”这时候主耶稣要给这个撒玛利亚妇人喝水，给她水喝，给的是活水，不是这个井里的水。所以我们通过这个故事，其实可以看到什么呢？我们主耶稣选择。和别的犹太人不一样，经过撒玛利亚，然后在这个正午，在这个井边去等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不道德的撒玛利亚妇人，并且跟他说这些话，给他这些活水喝，只是因为他知道这里有人需要他的活水，他才会来这里。但是我们主耶稣说的这些话，说这个井里的水，还有我要给你的活水，这些概念它到底是指的是什么？到底是对于我们现在坐在这里的人来说，它到底有些什么意义？那么我们就会有请下面的一个弟兄来给我们大家分析。在这之前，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，这个井里的水和我们耶稣基督要给我们的水有什么区别？谢谢大家。然后，我现在在我之后呢，想请我们这个220的一个弟兄，是刚刚受浸2个月的一个关少卿弟兄，来给我们做一个他的一个见证，掌声欢迎。
大家好，我叫万昌新，今年8月3号刚到的罗丽，然后很幸运的是我8月6号就得救了。之前在国内也就是了解一些关于基督耶稣的一些事情。我还记得我初中的时候学历史，然后历史书上讲的是杨虎城和张学良，对，历史没学好。那张学良把那个蒋介石给软禁起来，逼这个蒋介石来抗日。然后蒋介石出来之后，就把杨虎城一家给杀了，因为和张学良关系比较好，然后就没有杀张学良，但是把张学良给软禁起来了，一辈子就是张学良他不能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被关在一个房子里。但是幸运的是，张学良一直就是在读主的话，他信基督，他很喜乐的、很安详的就活了100多岁。所以说，其实不是说信基督你能活多长时间，而是说信基督你会有一个良好的心态，以一个乐观积极的心态来面对这个你的人生。然后我记得在国内的时候也读到过，因为我是理科生，我特别敬佩牛顿、爱因斯坦。当我了解他们也是基督徒的时候，我当时有一点小小的震惊。对，然后我又因为选择了去美国来留学，我也看了一些有关美国的历史，他们的美元上面都写着 "In God we trust"。我们信主。每一位历任美国总统，在他们宣誓就职的时候，他们的手是要放在Bible上的。每一个在法庭上作证的证人，他们的手也是要放在圣经上面。就是美国人很多人都是信基督的，他们会在周日主日的时候来纪念主耶稣为我们而死。我记得在刚来罗丽的那周周日，我跟我一起来的同学一起出去购物。当我刚出去购物的时候，我很幸运的遇见了这里的海洋系的教授刘老师。他跟我讲说，你现在购物有些店都不开门啊，你就不如跟我们一起去聚会吧。我当时就非常开心的，我就说好，我也希望了解一下这个美国的一些算是国教吧，人数最多的一个大教。然后我当时确实是这么想，然后我就去了，就在我们那个 Double Tree 的那个 hotel， 下面有个会所，好多人，这个里3圈外3圈坐满人，有不同肤色的、不同种族的。然后在这一个祥和的氛围里面，我跟大家一起唱诗歌、读圣经，分享一些心得，我觉得非常有感触。对，我觉得他在改变了我一些价值观、人生观、世界观的，向一个好的方向在推。所以我就主动的去参加接下来跟大家一起聚会。我每周5、周日我从来没有落过一次。和大家一起积极的在，因为我觉得《圣经》这本书经历了这么多年，它就像一本智慧之书，它给我们经验，给我们智慧，然后和教会的一些年纪比我大的一些就是弟兄们一起，我能学到很多的一些人生经历，因为毕竟这样觉得对我还有一个好处。然后因为我刚来嘛，和大家接触的时间里，我看见这里的就是基督徒们很积极的帮助新生，他们就是不管多晚，他们都会去机场去接新的同学，提供吃的、住的，还有一些
力所能及的帮助他们。而且我觉得，不仅是物质上的帮助，精神上也给他们很多的一些抚慰。所以我在读了一些主的话，和大家一起交流，我决定在8月6号受浸。我愿意过一个基督徒的生活，我愿意向世界宣告我要成为一个基督徒。然后在受浸之后，我觉得自己得到了一个新生，所以我也觉得自己有所改变，变得更加积极，所以我也会像其他的兄弟一样帮助其他人，因为行乐不如行善。谢谢大家。邵英弟兄刚才做了一个非常好的见证。他刚简明的讲一下，他说人到底是为什么要信主？然后我们刚才我们所提出的问题是，刚刚那个生命的泉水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现在就有2位弟兄来为我们分享一下。对，我们先唱一下这个诗歌，是生命的活水源泉是什么？其实在诗歌上面也有所揭示。然后我们就有刚刚那3位弟兄，还是过来带一下诗歌。好。好，感谢那个万寿星和弟兄给我们的精彩的分享，真的是